您好，观众朋友，欢迎收看《国宝档案》。说起博物馆，我们都会联想起宽大的展厅，玻璃展柜内一件件排列整齐有序的文物。然而，在台北市，我们却发现了这样一座博物馆，它拥有30000多件文物，却没有设立展厅。在台北呢，还素有台北小故宫之称，这就是鸿禧美术馆。我们国宝档案摄制组来到了位于台北市仁爱路的鸿禧美术馆，美术馆馆长热情地接待了我们。素有台北小故宫之称的鸿禧美术馆，由台湾著名实业家张天根先生创建。他于1991年建成开放，分为陶瓷、鎏金佛像、书画、雅趣品录等4大类，共30000件文物。由于美术馆没有固定的展厅，馆藏文物常年在不同的博物馆借展。2009年，鸿禧美术馆的文物就曾在湖北省博物馆展出过。我们走进客厅，首先映入眼帘的是玻璃柜内一组组珍贵的碎瓷片，接着就是一尊特别的罗汉吸引了我们。美术馆馆长史宾士介绍说，这尊罗汉是公元11世纪辽代的艺术品。罗汉长眉下垂，皱纹密布，抱膝而坐，手拿佛珠，瘦骨嶙峋，手臂上青筋尽显，看起来是经过了艰苦的修行。罗汉的表情神态都栩栩如生，刻画的细致逼真，极富写实美感。史宾士馆长带我们走进接待室，在这里，美术馆的工作人员已经把文物从库房里搬出来，为我们一一展示。首先，我们见到的就是这件青花大盘。史宾士馆长说，这件大盘是明代永乐年间的，盘中央有一把莲花，是以荷叶、莲花、莲蓬为一把系在一起的。仔细看会发现，做工精美的大盘上却有许多斑驳的小点，这是制作时有意描绘的装饰图案，还是画工的败笔呢？在这个钴料里面有铁，氧化铁在里面，然后就形成了这种，因为高温以后1280度以上的高温以后，这些铁会变成一种小结晶，会浮在这个釉的表面，浮在这个钴料的表面。由于明代的制瓷工匠刚刚开始使用苏麻离青，还没有成熟掌握使用方法，因此烧成的器皿上难免有杂点。然而聪明的工匠也有应对的办法，他们根据杂点的分布规律点上颜色，看起来就像不经意的装饰一样，十分巧妙。第一眼看到这尊金代的红绿彩塑像，便被他俏皮的样子吸引了。塑像一脸络腮胡，双眼圆睁，右腿弯曲，左腿直立，坐在山石上，脚下还有2只小狮子。他头戴小帽，身披锦袍，红绿色泽搭配得当，色彩艳丽，朴素大方。这件瓷瓶的造型很别致，专家告诉我们，它的名字叫元青花双耳初级瓶。瓶身装饰着芭蕉、莲花、鸳鸯、卷叶纹，这种莲塘鸳鸯是元明时期最常见的纹饰。这只清康熙年间的5彩5鱼纹大盘，上面有5条鱼，红色、绿色、紫色、蓝色、褐色，
在中国传统文化中，鱼代表年年有余。欣赏过瓷器，美术馆的工作人员又拿出一幅幅书画作品悬挂起来，让我们拍摄欣赏。第一幅就是明代著名画家文征明的《书斋山水图》，山林中充满了寂静，盘曲的松枝，高耸的树木，房前疏密有致的栅栏，小桥流水，意境清幽。山中有一间茅屋，屋内陈设简单，一个男子悠闲地坐在榻上，鸡榻上放着书，书斋的主人正与来访的客人交谈。这幅彩铃图是清代大画家王辉的作品，王辉与王时敏、王建、王元祺四人合称四王，是中国清代著名的绘画流派。王辉的山水画浑厚，充满了气势勃发的风格。在这幅画上，我们看到远处青山悠远，近处的树林中掩映着几间茅舍，水面上两只小舟，小舟内的人正在采铃。这幅画的作者是朱耷，朱耷是明末清初的著名画家，他擅长山水花鸟画，然而由于他的特殊身世和所处的时代背景，使他的画作不能像其他画家那样直抒胸臆，而是通过各种奇怪的变形画来表达他的感受，因此他的画作通常晦涩难解。他所画的鱼和鸟寥寥数笔，或拉长身子，或紧缩一团，看上去十分怪异。这幅描绘老鹰的画作是朱耷作品中比较少见的题材，一只老鹰正回头张望，似乎在回望同伴，又似乎在回忆往昔岁月。朱耷用简单的几笔就勾画出老鹰的眼睛，犀利的眼神似乎正在瞪着你，简洁的笔墨却产生了视觉的张力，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除了古人的作品，也有张大千、齐白石、徐悲鸿等中国近代著名画家的作品。这是徐悲鸿画的猫，这是齐白石在用墨韵表现雨雾，体现了耐人寻味的意境。这是张大千模仿古人的作品，他既能入古又能出古，画中可见自己的风格。在这个没有展厅的美术馆里，我们却看到了诸多的奇珍异宝，感受到了浓浓的中华传统文化在这里散发出的芳香。几十年前的古玩行啊，有句话，古画望大风。据说呢，有间神秘的大风堂收藏有历朝历代的古画数百件。那么这大风堂在哪儿？它的主人又是谁呢？